于米塔台风的最新动态，马上就要把时间交给气象主播陈世庚。 好，纪元午安，大家午安哦。我们赶快来关心一下现在米塔台风的最新动向。我们从这一张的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注意到，现在它的台风的很多的外围云系呢，已经开始影响到台湾了。那尤其它的暴风圈，在今天上午11点的时候，随着台风的位置逐渐接近到台湾的东半部海域，暴风圈已经接近到花莲、台东交界的陆地哦。因此呢，暴风圈11点上午的时候出陆。接下来呢，它的移动路径，其实我们从这条白色的路径就可以注意到，原本是比较稍微偏西的方向来移动，但是呢，随着它的暴风圈在稍早之前出陆之后，路径稍微比较偏北转，主要呢就是因为受到了整个陆地的影响哦。那接下来它会比较偏北西的方向，沿着台湾东半部的海面持续的北上。那到时候呢，对我们来说呢，北台湾的影响会逐渐的更加明显。但是现在主要影响比较多的呢是东半部地区，尤其呢像是在宜兰的这个大同地区呢，就已经有出现160毫米左右的这种降雨量哦。那另外呢，像是在台东呢，也有出现比较局部的大雨，那甚至呢，像是在绿岛跟兰屿呢，都有出现甚至16级风的这种强阵风，所以特别提醒呢，离岛地区、空旷地区、沿海地区都要小心，现在开始就有局部比较强的阵风出现。那我们从这一张的警报单可以注意到，它的整个的移动路径，刚刚有特别提醒，它的路径呢是持续的往北西的方向来前进，因此呢，整个路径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如果说我们沿着它的7级暴风半径画一条直线过来的话呢，就可以注意到整个中部以北的地区都会进入到它整个暴风圈的影响范围，东半部地区也都会受到影响。但是呢，整个的移动过程当中，影响比较明显的，当然还是在迎风面的地区，尤其是在宜兰花莲以及在大台北地区，都要特别小心局部的强风以及骤雨的发展。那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北移动的过程当中，花莲、宜兰以及北台湾持续受到影响。但是呢，台风的中心走到东北角这个位置，时间点大约是在今天的晚上8点左右，它的暴风圈呢，可以说是中心距离台湾的陆地最接近的位置。那这个时间点来讲的话，它的10级暴风圈呢，我们注意到它已经来到了60公里哦。在这样子的一个范围之内呢，不光是在东北角地区、基隆北海岸，甚至呢在新北市、汐止等等的地方，都有机会受到它的影响。那如果说它的路径再稍微偏西一点，太平洋高压再强一点的话呢，甚至呢不排除它的中心有可能会在今天的晚间的时候呢，就会在台湾的陆地登陆。因此呢，气象局不排除中心登陆的可能。那接下来它在持续的往北偏转的过程当中，会逐渐的往东的方向来转过去，因此呢，接下来它的持续影响的时间点，预计在今天的下半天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的这段时间，大家一定要做好相关的准备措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个降雨的这个情况。目前来看的话，24小时的累积雨量的部分，注意到呢，东半部地区主要还是会是降雨的热区，尤其我们看到在这张图的这个左侧边，就可以看到包含了新北、桃园的山区以及宜兰地区会是主要降雨的区域。那目前以24小时的累积雨量来看的话呢，山区有机会来到500毫米，但是呢，整个台风的影响时程呢，其实气象局预估在山区宜兰的部分可能会达到800毫米左右。那另外呢，像是在北台湾的新北市以及桃园的山区，目前在总雨量的预估呢，不是500跟400哦，在新北市可以来到700毫米，另外呢，在桃园可以来到600毫米，整体上呢都有来到大豪雨，甚至是超大豪雨等级以上。所以特别提醒，包含了刚刚特别提到的这3个区域的山区朋友，一定要特别做好相关的防台措施。尤其这个强降雨下来的时候，山区的土石可能无法负荷，容易会造成一些土石滑落，甚至会有一些这个走山或是溪水暴涨的情况。那我们刚刚有特别提醒到，这个台风持续往北转的过程当中，会逐渐的往北西，然后之后呢，会往比较偏东的方向接近日韩。但是随着台风在明天的凌晨逐渐接近到台湾北部的时候呢，这个时间点会比较偏北风进来。那在晚上的大约是在0点11分左右，这个时间点呢，会是在淡水出现大潮。另外呢，像是在新北市的八里，以及呢是在桃园的沿海地区，也是在今天的深夜0点的时候呢，会进入大潮的时间点。那在风向带进来以及海水位比较偏高的情况之下，如果在山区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刚刚有讲到这个预估雨量可能来到600、700毫米的新北以及桃园山区，就可能会因为排水没有办法从淡水河口排出来，因此在淡水的附近
出现这个淹水的情况，所以特别提醒北部地区，尤其是比较靠低洼地区的朋友，也要做好相关的防淹的措施。因为在今天深夜的这个时间点呢，一定要特别提醒大家，有机会出现海水倒灌的情况。而整个的降雨时程呢，我们就来看到整个雨区的预报图哦，在今天上半天一直到中午的这段时间呢，主要还是以东半部地区迎风面为降雨的主要。但是呢，随着台风逐渐在下午的开始，逐渐往北边来移动，暴风圈也已经出炉之后呢，东半部地区是降雨热区之外呢，北台湾也开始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今天的晚上的这段时间到明天凌晨呢，随着台风逐渐的来到了台湾的东北部的地区，风向开始逐渐转北风以及偏西北风进来。这个时间点呢，包含了像是在桃园、新竹、苗栗的山区都逐渐转为迎风面，这些地方也会逐渐出现局部较大的雨势。另外呢，在中部以北地区的山区也都容易会有局部的大雨发生。在一直到明天的凌晨一直到上午这段时间呢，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北来移动，但是呢，还是会有比较偏西风带进来的水汽，因此呢，整个的降雨形态还是会持续到明天的上半天。那整体上来讲，台风的影响时程，我们带大家来看到，今天上午东部地区就已经有出现局部较长的风雨，但是呢，今天的下半天开始，北基、宜兰、花莲风雨就转为比较明显，一直到今天入夜之后，北部跟东北部地区随着10级暴风半径的扫进来，风雨会是最明显的。那一直到明天的凌晨这段时间呢，随着台风逐渐要远离，但是风雨还是比较明显。而在东南部地区，风向转为背风侧，但是要小心可能会有焚风的出现。明天上午台风快速的北上，但是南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局部尾部拉升进来的水汽，会造成降雨。特别提醒大家，这个台风可能会是对北台湾东半部地区感受是今年最明显的一个台风哦，所以一定要特别做好防台的措施。尤其刚刚有特别提醒到的淡水、八里等等的低洼地区，一定要做好相关的防淹水措施。以上呢是最新的台风资讯，再把时间交还给季荣。